好，出发，在老家加油站这边加了点油，7块6，市区差不多的价了。今天的天气也不错，适合于拍摄。我喜欢阳光太强烈的时候啊。然后在回去的路上呢，给大家再聊一聊买车的配置。很多人呀，看到我的车都在这里嘲笑我，破桑塔纳什么配置都没有，既没有360，也没有倒车影像，也没有什么自动刹车、主动刹车，甚至连娱乐的喇叭只有2个。如果你是为了代步、家用，那我个人建议哈，最基础的配置就已经足够了。你看我这个车已经跑了5万公里，跑了2年了，省油省心耐用。今天早上有个粉丝还给我开玩笑，你这小车还没开坏，它再下去几年它也不坏，它没有那些多余的配置。在我个人看来哈，你看我也是正常开，基本上什么都不用，虽然是个手动，在乡村这种路上跑起来连换挡都用不到，就一路跑就是啊，你跑个80，对吧？也是非常省油，根本没必要用到这些东西。你看现在的自主品牌的车子配置都给你拉满啊，什么360、雷达、后视镜加热、后视镜来车提醒啊，电动折叠，再加上什么前后的这个雷达，还有自动的什么刹车，被称为 L2 级别的驾驶辅助。所以说导致现在很多的年轻人，或说什么标致408，没有 L2 的驾驶辅助，我不买。我就纳了闷了，你考出来的驾照你就不管了吗？你是完全所有的东西要靠你自己来判断呀，刹车提前预警啊，这才是你的一个身为司机应该做的，而不是说是靠机器啊。甚至也有的人说了啊，就害怕鬼探头啊，帮助你急刹车，那种现象还是少的。如果你过路口你减速，怎么会容易出现鬼探头呢？对不对？是不是一个道理？你们光知道这些东西配置高了，花里胡哨的，你们有没有算过钱呀？你知道后期的维修保养多少钱吗？你知道修车多少钱吗？你们都算过吗？你看我们前面的这个车，它这个尾灯是个普通的2边的，对不对？没有用流行的现在的贯穿式尾灯。原来的时候像这种车，如果发生了后面的碰撞，我们做一下整形就可以，顶多把2个尾灯换一下。但是如果你是贯穿式的尾灯，你从后边发生了追尾，那你中间的这些贯穿尾灯全废了，你又得多花一笔钱。当然了，也有可能你是让后面的人花钱，可是万一要是你自己倒车造成的呢？这个你有没有算过？后视镜本来几百块钱的一个东西，你现在加上电机，加上探头，加上摄像头，这种易碎件反而也要花好几千。还有我们的车前头，原来一个前杠可能200块钱就足够，但是现在呢，雷达探头、摄像头，所有的东西，包括 ACC 的那种自适应巡航的模块，全都在前面。还有包括我们的大灯，原来的大灯也很便宜，现在呢 LED 光源、矩阵式大灯，所有这些贵的东西都在车前头。万一发生碰撞，你们就休息吧，到时候换件的时候你们就知道多心疼了。可以说现在某些自主品牌不光说是靠着卖车挣钱，光靠修车就够了。你们想去吧，就我这个破桑塔纳，我修一下，就稍微就是2个门子都换了，不会超过5000块钱。这就是我们家用车的好处，省心、省油、省钱、耐用就行了。你要考虑后期的，你不能光觉得开着爽，你还有后期呢。所以奉劝各位选车的时候，选一个差不多的配置就可以了。入门的配置是最好的，比如说是像大众的朗逸最低配，价格也不贵，对不对？10万多、11万左右。你要是实在在乎，你就安装一个倒车影像，花不了2000块钱就足够了，这是就最多就够了。再就是它本身自带的倒车雷达也就够了，你倒车影像的话还是有误区的。我这是一个以
开了手动挡20多年的经验来告诉大家，其实你买的是一个交通工具、代步工具，不是买的是个大爷，你不是买来伺候他的，他是用来伺候你的，明白吗？明白这个意思吗？